什么时候跟秦宁说的？不告诉我，他跟秦宁说了什么呀？沈燕，宋青石，沈大人，宋青石。 他怎么不理我呀？我叫了他那么多声，他看都不看我一眼。你说他怎么？他有什么都跟秦宁说，不告诉我。 林斌，太沉了，好累啊！停！停！跳！跳！ 车内颠簸，本公主浑身酸痛，想在这歇一歇。是，好，路途遥远，这次苦了你了。本公主头一次出这边关，这儿风景不错，想在这儿多停一阵子。这里，嗯，关外有大把地方，风景都比这儿优美，到时候本太子好好陪你欣赏。拓跋烈。 本公主是要嫁你为妻的，现在这些小小的要求你都不答应吗？答应。没想到在这里踩点野花这么难，莫要嫌弃。谢谢拓跋太子。 喜欢吗？嗯，挺香的。嗯，真香。我觉得这儿风景挺美的。比风景更美的，是灵儿你呀。